记得两千年的夏天，一起躺在海边聊天，发现有你在我身边，整个气氛悠闲，仿佛全世界都在看着我们手牵手，一起走向远方的夕阳。你的头靠着我的肩膀，好像天堂就在我的心房。给你的爱情付出越多越舒畅，怎么也想不到注定离解散。没想不到他拍了一支广告，跟着跑到香港，工作开始繁忙，思念却一如往常。他是否记错了他的地址？除非他搬家了，他心中有好多东西都不想跟他讲。来不知会不会看见你。之前奥丁丁比赛的时候，有人问为什么小海米不比，结果这小吃货只能参加大胃王比赛吧。